大家好，这是东南亚啊，哥伦比亚回家啊。我是安妮。他是安妮，他刚刚学那个中文，现在会一点点了。我们去打水啊，去打水，家里没有水了，去打水做饭，来，我们一起去。好了，现在到了，马上打水。好了，我们去打水啊，看看安妮是怎么打的，看看还有水吗？哎呀，现在旱季哦，都干了，没有水了，都是这样打的。安妮，跟贴可能啊，先洗一下，先洗一下。看看安妮她是怎么打的啊？大家好，这是东南亚老挝国家啊，现在是我们洗澡洗好了，准备换衣服回家了啊。洗好了吗？洗好了啊，真的洗好了。洗好了。洗好了啊，干干净净了啊，头发也洗了，衣服也洗了啊。大家好，这是东南亚老挝国家，米娜已经洗好了，好了，米娜已经换衣服了，多可爱啊！不晒么？饿了，饿了。米娜也洗好了，这个妹妹也洗好了。阿里在换衣服，好了吗？好了。好了啊，洗好了，再换衣服也走回家了啊。米娜多可爱哦！大家好，这是东南亚老挝国家哦。小白洗好了，现在换衣服，去那边来。换衣服就准备回家了。把那个刚才洗的衣服，那个老挝裙子、筒子那个。就脱，然后要洗，妹妹要换衣服了。你哪弄？哎呀，大家好，这是东南亚老挝国家。今天妹妹他们，你帮我洗澡，我帮你洗澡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米娜，我是1号。啊哈。大家好，我是小白，我是5号。啊哈。大家好，我叫玛丽，我是8号。大家好，我是阿丽，我是2号。到水里啊，比较近。哇塞，在干嘛呀？大家好，这是东南亚老挝国家。今天停水了，妹妹一起过来的。这边水有点深啊，妹妹他们也不敢进去，因为我们也不会游泳，真的。看看他洗澡。玛丽干嘛？洗澡。好多妹妹啊，表妹，这是阿丽啊，阿丽水凉不凉啊？洗澡啊哈，米娜也在这啊，洗澡啊。好多妹妹啊。大家好，这是东南亚老挝国家，家里今天是停水了啊，停水3天了，旱季没有水啊。这是小白，在干嘛？帮我表妹洗头发啊，帮我表妹洗头发。干丽了。你好，这个看他们是怎么洗头发啊？水有点深啊。你在哪里啊？大家好，这是东南亚老挝国家。阿丽在干嘛？洗头发。洗头发。啊哈，他姑姑帮他洗头发啊，他姑姑多好啊。小白在干嘛？洗头发啊。这是我家小白5号啊。今天我们家停水了，没有水，没办法，只来这边。小白帮阿丽洗头发。大家好，这是东南亚老挝国家，我们今天是来洗澡、洗衣服啊。看看啊，我们这边是没有那个洗发水，一般都是用那个洗衣服啊，洗衣粉来洗头发啊。玛丽在干嘛？洗衣服了。洗头发。洗头发。我家玛丽是8号，帮我家小花洗头发，都是用洗衣粉洗的。我们这边是没有啊。玛丽也要米娜也要洗啊，米娜也要洗。nó có sao nữa rồi nè. Con
热啊。大家好，这是老挝。老挝一年都是夏天，现在也是旱季了，没有雪。这是玛丽和小白在河里面洗澡。大家好，这是东南亚老挝国家。今天我们来这边啊，我们村里是停水了。Hello， 小白在干嘛？洗澡。洗澡。啊，对，洗澡啊。阿丽在干嘛？阿丽。大家好。我们今天到这边洗澡啊。哦，来烤饭。好多妹妹，我们一起过来的。你啊，到家的到去到你。干练先洗衣服了。大家好，这是谁啊？玛丽在干嘛？洗澡。洗澡哦，脸好水哦，好凉哦，水好凉。水好深哦，里面好深。今天特别热，天气太热了啊，没办法。家里也停水了，没有水了，一起过来，过来。看玛丽在干嘛？哦，小个。哎呀，我家玛丽哦，洗澡凉不凉啊？不凉啊。不凉。怎么的？好美啊！大家好，这是东南亚老挝国家，这是我家宝贝啊，6号。我们今天是没有水了，村里没有水了，我们来这边啊，到河里洗衣服。美农姐和美农在干嘛？洗衣服，他会了啊，看看他是怎么洗啊。跟住我下个顺车一下。你和美农，好可爱啊！大家好，这是老挝。我们老挝一年都是夏天，现在也是旱季，没有水了。这是玛丽和小白在河里面洗澡。老挝现在天气很热，我们在这边洗完澡，感觉好舒服。没跳啊。安仔。爱你么么哒。大家好，这是东南亚老挝国家，这是我家玛丽，在干嘛？洗衣服。我在洗衣服。啊，洗衣服哦。今天是我们村里停水了，没有水哦。我们在一条河，在我家附近，一条河洗衣服啊。手凉不凉啊？不凉啊。要不要过来帮玛丽洗衣服啊？可以洗手洗澡可以啊。今天我们来洗衣服洗澡一起啊。天气比较热了，现在啊太阳都出来了。